为关怀地方长者提供一个乐活休闲的场所，里长向市府申请文康车，这天来到了黎明社区活动中心，许多民众获得讯息一早就来等候，大家跃跃欲试，已经迫不及待点歌依序报名一展歌喉。申请来咱家黎明里诶活动中心，和咱家的长者哦来，大家来家五乐唱歌，哦快乐安尼，啊希望各位乡亲一个报一个，尽量招较侪人，大家来共乐。利用这样的聚会，公所也借此向长者们进行社会福利、防诈观念等宣导。同时，适逢母亲节到来，局长还准备了蛋糕，祝福现场乡亲母亲节快乐。我刚好有一个朋友，他是在那个收购这边有开了这个蛋糕店，然后他是特别有公益啦，公益就是捐给我们泰山的我们的长辈哈，也愿意说让我们的这些母亲节的时候跟大家一起同乐，所以我今天哈刚好带了这个三盒一起来哈，预祝各位哈母亲节快乐。哦啊，今天你的母亲节诶前夕，咱区长嘛有客一寡鸡卵糕来要庆祝咱家所有的母亲，吼、哦、啊！我黎明里长施成林嘛在家，吼、哦，感谢各位黎明里啊是社，咱迄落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，谢谢。文康车巡回偏远据点，各项功能俱全，有如一座迷你型的老人文康中心，提供引发长辈休闲娱乐、健康咨询和福利宣导等。里长也鼓励长者多走出家门，参与社区活动，让长辈们尽情欢唱，健康乐活。记者胡轩泰山采访报道。